来吧，新玩具！今天我们来玩 NA 新出的这一款探长，盒子外包装也是像之前的款式，透明的窗户可以直接看到小车在里边。背后这里夕阳下的小探长，不过这个小人应该是特制的 ，MP 带的那些 Spike 是放不进这个里边的。这尺寸的大小，我觉得比戴亚克隆的都小一号吧。纸品方面 ，NA 加线稿的说明书；配件方面，探长的小枪和全息投影的特效键。肩炮2个卡子可以握在手里，这个短的放在肩头。车型后方搭载的武器，上下也是可以抬的。狗笼子以板件的形式密封在另一个袋子里，盒子里还会多带一条腿，这个也是将来以后可以几个部分组合成那款机械 Spike。基于动画里边人造人的那个梗。狗笼子拼装起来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配件啊。NA 这一回做配件还是非常有讲究的。底部这里会有一个 NA 的 logo， 上下的这2块面板是不可以调换的，因为你在组装侧面的这块板件的时候，上下2个卡扣之间的间距不一样。而且造型方面来说，钥匙孔在右侧这里，这是对的。最关键的地方在于 NA 的狗笼子。开门的方向是从上自下这样打开的。仔细对比记忆动画第3集中，机器狗偷了钥匙打开笼子，还真就是这个方向。所以这个狗笼子做的可以说是非常用心了，相当的讲究。然后来看探长的这款车型，可以说车身感觉是非常迷你的，它的大小和之前 NA 出过的那些小车角色是差不多的。非常的可爱，而且这一回的探长还有顶棚的设计，这个顶棚当然也是在 MP 的玩具配件里边有出现过的，所以 NA 这回一起做了出来。所有的窗户位置都是透明材质，而且整个的车身来说，在一些细节的刻画上边做的还是不错的，只是看起来底盘这里稍微会暴露着小臂的部分啊，稍微的有一点累赘，但毕竟这个变形相当的厉害，密度的压缩很恐怖。推车的话基本上是没什么压力的，如果你变形到位的话，底盘这里其实刚刚好拖不到底。摘顶棚也很方便，揪着后边的2个卡子，把这里边2个棍子拆出来，插上小机枪和动画片里边的造型做一下对比，其实在一些细节上做的还是不错的。但 NA 的这款小探长车型会显得这个样子稍微的有一点点鼓，而且长短的部分也没有动画片里边那么扁长的感觉。前车脸的部位，包括这个地方的绞盘，还有左右这里的装饰零件，做的都是相当不错的啊。屁股这里的备胎有刻画，刹车灯的位置 ，NA 这回涂的竟然是一个红色，而我们看到的这张图里边其实是橘黄色。驾驶舱里边小小的方向盘有刻画，而且这个座椅做得非常漂亮，上边的靠枕，还有座位的部分，都是很带感的，很不错的一辆车型，非常的精致。车身长度如果说算备胎的话，差不多在 6.5 公分左右，摘掉备胎也就是6厘米左右了。当然有的人还在说啊，你这个尺子怎么量的？看起来不对啊。其实可能是因为镜头的角度关系吧。我用肉眼看的话，应该是一个水平线。重量部分 22.5 克，而最重要的部分自然还是 NA 的好玩变形了。首先第一步，先摘掉这些配件，备胎可以抠下来了，打开座位下方暗处中间夹起来的2个扣子，插在屁股缝里。翻一个90度，放在这里备用。翻到底盘来看，在2个小臂中间和脊椎部位这里有一个连接的插口，拔开，然后根据前轮上方的这段关节旋转90度立起来，小燕飞的一个姿势啊。腰部从这里把连接白色的这一块90度转下来，我们放这儿备用。胳膊拧180度冲前，然后整理小臂，小拳头翻出来，胳膊的根部往外其实是一个双关节拉折啊，但是翻到这一面看，这里有一个燕尾损，翘起来，然后再双关节往出拉，这一片折进去，然后小臂包起来，轮子从这个角度看，它和上边的挡泥是有一定的缝隙的。
我们要拨着下方的这个扣子啊，往后稍微的转一圈，哎，转到底锁住，它就和这一面完全的贴合了。所以玩这款玩具啊，今天特意没剪指甲，这个是必须得有点指甲的，因为太小了呀。接着顺着根部的这个轴往下转一点点，哎，好，两边对称，变形完成，就成了现在的样子。备用，把这块玻璃往后折叠。同时，这一块顶下里边的小脑袋，把它顶个个翻出来，脖子旋转180度，后边的这块板再旋转180度，盖回来。哎，脑袋变好。身体的部分，刚才为什么转这个轮子，就是为了更好的缩进去。在缩进去的过程中，它的卡扣前方这里有一个钩。所以我们要先拧一点点角度，把这个钩伸进去，让到绞盘的后方，把这个位置卡到位。好，两面都挂上，接着胳膊旋转下来，归位。你会发现现在的肩膀会特别的靠下拖着，其实我觉得这也是还原记忆玩具的一个感觉吧。等它出记忆玩具的配色的时候，我觉得这样变会更有味儿啊。但是动画配色呢，我们转一下肩膀根部的这个小磨盘，转到最里边，提到最上方，哎，人就精神了。背后这一块车窗就可以90度贴下来。上半身变形完毕，我们来解决下半身。两条腿中间的卡扣插进指甲，顶一下分开。它这一回里边很多的卡扣啊，都是需要你用指甲去撬缝隙的，所以有一点指甲会比较好点。当然，如果你有撬件器的话，指甲就不用留了。胯部这里往下折90度，注意看让这个缝隙的线拼齐，就变到位了。小的靠背折下来，然后护颈的枕头折进去。哇，这么点的零件去变形啊！这样打开，左右张开这两片，这中间有卡扣，也要翻开，轮子横折90度，然后呢，再把这一圈旋转一下。这里边刚才我们翻过去靠背的部分，整个的往里卷，贴合成小腿肚子的部分。而这样贴合完毕以后，腿部也形成了一个倒梯形的喇叭裤。哇，这个零件妙用啊！整体的拉开，在这一块要翻起一个小的装饰零件，其实它是一个前脚面子。这边反包过来，插扣钉上，另一边把轮子等于藏在了脚底，同时穿过这个凹槽轮胎，露着一点点边，我很喜欢这种感觉啊。另外的半拉呢和脚尖这里拼合，哇，这个腿部的设计和脚丫子的设计太妙了。立起来90度以后，通过这个双关节调正它，然后球形关节旋转根部180度，让这个脚调到正面这里，一条腿变完。哇呀，这个腿太牛逼了！这些零件咋想的？你咋能运用到这个位置呢？靠背完全贴在了腿肚子上边，做出来倒梯形，轮子完全隐藏起来，就露着一个轮胎边儿，而且反包一下这个框子，我们可以对比一下，带着轮子的这一块车尾的这一整块的方块反包过来，变成了梯形的脚丫子。虽然看起来脚后跟有点大吧，应该有这么大就好了，但这个零件的利用率是真的厉害。哇，两条腿就这么变形完了，是不是有一种迷迷糊糊就变完的感觉？但是它的逻辑性非常的强，零件的利用率真的好。上下半身分离变形完成，现在来组合腰杆的部分，从绿色零件的根部这里再折一个90度，注意它的胸是这样包下来的，然后通过这个双关节的折叠，卡扣其实是卡在腰后面的，而不是卡在前方这里，这里没有插扣，跟这样去锁，所以它的屁股甲这一块显得会有一些大，而且当你在旋转腰部的时候啊，腰部有一个错位的现象。窗户折下来以后，这里会露一个孔，插肩炮。另外，车屁股卸下的备胎也可以放在脚丫子的后边，
但是如果说是动画造型啊，我不建议装。基于玩具造型，你可以装在这里啊。小枪一拿，对比一下动画片里边的样子，哇，这个真的太有味儿了，可以说非常的接近啊，甚至动画片里边那个粗壮的小臂的感觉也有做出来，只不过动画片里边好像并没有那么的粗啊。唯一可惜有一点，在造型方面，因为变形前后翻转的关系，所以在车型上面本应该有的那个五角形翻转到了里侧，在人形的状态下就展示不出来了。腰部这里因为连接位点的关系啊，感觉这里会稍微的有一点点悬空腰。侧面来看，其实它的中心线会稍微的有一点点问题。仔细对比，头部还有胯部、大腿之间其实是有一个错位的。大腿靠前，头部靠后，肩膀和头部虽然说是在一条线上，下半盘有点靠前了。但好在呢，它变完了以后的这个脚后跟很大，所以支撑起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但是这个大脚丫子后面这一块的面板厚度，又让这一块的脚后跟显得不还原了。再加上屁股后边加了一堆转轴连接杆，导致了屁股会鼓起来，显得后背这里稍微的有一点臃肿。后背来看也是干干净净，窗户折在了后背的背包上边，也是和动画片里边很相似的，就是这两个硕大的脚后跟和屁股后边顶起来的这个轴影响美观，跟侧面是一个道理。人形高度到头顶差不多在 7.5 公分左右，到肩炮的最高缘应该在 8.2 公分左右。再来看一下可动，首先肩炮这里左右旋转，上下有一定的幅度抬，头部360度旋转，开口的球碗，所以抬头也可以抬到很高。面雕做的非常漂亮，在这么点的一个尺寸上边做的细节也是不错的，眼睛也有金属漆的涂装效果。肩膀球形关节可以平举，360度旋转。当然你在转动的时候小心不要把根部的这个盘子一起转了。二头肌不能动，它是从手肘的部位360度左右转，同时手肘这里有两段曲臂的关节，可以完全的翻折过来。手腕球形关节360度旋转，稍微有一定活动范围。腰部因为变形的需要，所以有独立的弯腰关节，就是从这个变形的关节上折，但是往回折的时候注意不要把肚子折下来。从侧面这里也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啊，头部和胯部之间存在着一个错位，而且腰部和胯部这里也有一条很明显的缝隙，其实这个地方已经扣到底了。腰就是因为它这个转盘在腰后面这一节的位置，所以转起来从正面看会显得怪怪的。胯部可以踢平，前后也完全不会影响到，幅度都很大。大腿根部360度的旋转，膝盖双关节也可以完全的叠过来。脚踝是一个球形关节，可以稍微的折动一点点幅度，因为变形的需要，根部这里的轴也可以稍微的前后活动一些。所以总结来看一下吧，这款探长有着非常优秀的变形设计，上半身已经挺亮眼的，更何况下半身腿部和脚丫子的变形这么的精彩。100%的完美利用了每一个零件应该存在的位置以及方向，正反面的切换能把黑色的靠背完全隐藏起来，变成绿色的腿肚子，还能做出来倒梯形的喇叭裤，腿肚子圆圆的感觉也有刻画出来，这一点相当的不错。NA 在每一次的零件利用率上边都做到了绞尽脑汁，可以说这一块想的非常明白。NA 这个厂家也绝对是那种可以把变形派的玩家伺候的服服帖帖的公司。设计师对于结构的理解，这些脑洞的转换，其实是 NA 最大的魅力之一。人形的还原度方面，可能碍于零件的结构限制，还有它服务于最终这个变形的姿态，在一些地方做的其实并不完美，身上的问题还是有一点多的。但车型下做的非常的漂亮，同时这一回的配件带的相当的丰富。还有非常中意的这个狗笼子的考究，其实这些都是 NA 用心的一些表现。但终归来说，考虑到变形设计，这款探长也是 NA 的一款上品之作了。非常好玩的变形，非常考究的配件，以及最终出完了这些配件组合起来的那个 Spike， 也相当于一个彩蛋部分的存在吧。
反正世界上不存在完美的东西 ，NA 的这款探长也不例外。它照顾到了好玩的变形，同时就要舍弃到人形还原度方面的一些考虑。所以究竟是战狮派还是把玩派，究竟是变形党还是金刚党，其实每一名玩家心中都有一个度量衡，或者说自己接受的标准吧。如果说你是那种对于变形结构非常着迷的玩家，喜欢在手上反复把玩，体会变形乐趣的朋友们，这一款探长会完全的满足你。再有互动的配件，也可以和其他的玩具进行一起搭配来玩，也是一种乐趣所在。那么得嘞 ，NA 的这款探长，我们今天就玩到这儿吧。总的来说，变形牛逼。